大家好，我是腿。今天的开场白是由我的9号新款 M95C 加替我播报的啦。好多粉丝问我这款车是否支持自定义音效，我只想说，9号电动车除了 N 系以外，有哪款不支持呢？言归正传啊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设置9号电动车自定义音效。话不多说，开始上教程。首先打开9号出行 APP， 找到更多功能，找到音效设置。温馨提示，这个彩蛋音效一定要打开哦，因为某些特定日期车辆会自动播放彩蛋音效，比如6·1儿童节，比如愚人节、情人节都有可能哦。我们来看这个自定义音效，点击进来以后，我们可以看到开机、关机和报警和 Hello 音效，可以设置4种自定义音效哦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我的音效，它现在是目前支持6个音效文件，意思就是满6个后就无法继续添加了。点击加号，可以看到文件、相册和录音3种。然后我们现在录个音，好吧？点击录音，点击。大家好，我是腿。再次点击停止录音。好，下一步设置一个音效名，腿，保存。好嘞，然后我们就这个 Hello 音效，我们点开，然后点击这个找到这个腿，然后立即设置。设置的时候一定要连接车辆蓝牙啊，等待设置中。2 hours later. OK， 设置完成。好了，我们返回。现在我们捏2下刹车，听一下啊，大家听好了。大家好，我是腿。怎么样？好玩吧？如果不想录音，想使用其他素材的话，就提前把素材下载到手机相册里，然后点击加号，点击相册，找到 Camera 相机里边，选择这个音效素材，目前最大可上传4秒。我们截取想要的部分，然后点击下一步，备注个音效名字，再点击保存就可以了。OK， 然后报警音效我们设置一下。2 hours later. OK， 设置完成。然后我们现在听一下啊，现在我们触发一下报警音效啊。打死那个龟孙！打死那个龟孙！看谁还敢动我的车！然后关机音效和开机音效就跟这2个音效的设置方法是一样的，大家可以试一下，然后选择自己喜欢的音效素材，或者是自己录音，赶紧给自己的9号电动车设置自定义音效吧，好不好？我们一起来做9号的显眼包。好了，老铁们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啊，下期见，拜拜。